属鸡的朋友，今年很多问题不是没机会，而是关系没处理好。你们今年不冲太岁，健康整体是稳定的，而且人缘变好，很多事情有人帮你解决。但也正因为人际变多，钱的往来变复杂，感情关系更容易纠缠，再加上贯锁、勾神、凶星影响，容易出现财务问题或陷入说不清的关系。这些事情不会一下爆发，但会慢慢累积压力，时间久了就会导致情绪压抑、睡眠变差，整个人状态下滑。所以今年重点很简单，钱要算清楚，感情要讲清楚，另外也要控制生活节奏，应酬适可而止，作息规律，避免过度消耗。今年不是机会少，而是你能不能把关系处理干净。